Joanna 澳洲生活，今天你开心吗？如果你要经常观看我的视频，你会越来越健康，越来越开心。我们都知道筋长1寸，延寿10年。哎呀，听起来这个很开心哦。但是筋长1寸，一定要你经常去把这个筋要拉开或者揉开。今天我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重要的一根筋，它是什么呢？它就是我们的耳后高骨大筋。我们知道我们身体里面有很多的经络，但是呢，我今天跟大家介绍这个筋是主管我们的头部和面部的一个总开关。一提起开关这2个字我们就联想到灯。如果我们不去开这个灯，那么灯肯定就会不亮。虽然有灯有开关，但是我们不去有这个开的动作，那么灯肯定是不亮的。所以呢，我们这个耳后高骨大筋就是主管我们的面部和头部的总开关。那么随着刚才我说的这个例子，总开关要怎么样呢？我们就是要经常去开它。我们的开怎么开呢？就是要经常去揉它。别看这个小小的这个地方的一根筋，它可管我们整个头部和面部的30几种疾病呢。我们都知道我们头部很重要，比方说有一些脑梗比方说眼睛鼻子啦、嘴巴啦，我们都知道我们的头部是我们的身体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为什么？脑梗死亡率是很高的还有我们经常一些小问题，比方说我们鼻塞啦，有的人中风以后他会口歪啦眼斜啦，那么这个筋呢就是主管我们这些的总的开关。它呢能够管我们哪些头部的疾病，我跟大家介绍一下。它管我们的头痛、头晕、头发闷、头麻、头凉，头发烧，也就是头的所有的问题，包括我们的半身不遂。你看我妈妈以前不是我说她瘫痪了几个月吗？我呢就经常跟她揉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呢，只要把这个地方揉开了、揉软了，好，你整个的头部的开关就开启了，也就像我们的开灯一样。所谓开灯呢，我理解就是我们就把我们的整个的头部和面部的那种生命力就把它唤醒了。那唤醒了，人就有活力了嘛，它就可以治愈我们的整个头部和面部所有的问题，它可以主管我们头部和面部的37种疾病。我就会把那37种疾病一会儿放在说明区里面。现在呢，我就跟大家介绍一下如何来寻找这根筋大家都很仔细的看着就是这根筋其实很容易找，就是我们2眼平视前方，然后如果要找这根筋的时候，就头往左边这么偏过来，然后呢用点力，这个时候你就自己能够感觉到这个拉伸的时候，你就这个地方，你看从耳朵这个地方就有一根筋就凸出来了吧这个就是耳后高骨大筋怎么去揉呢？我们就用这个大拇指和这个食指，就把它从这儿开始捏。你看，你就把它捏，你看这一个筋很大的，你捏的时候会很痛的一般人都会很痛。你就把它先呢，就把它往下捏捏到这边你就可以捏。先捏，然后呢揉捏揉捏揉捏，揉捏这个地方。你也可以呢这么掐一下，它就可以掐弹的这种感觉，你可以把它放松，把这根筋要放松，掐弹然后呢推，可以推就这几种方法，就把它慢慢的揉开。但是这个力度呢不要太大，就是中等力度，自己能够承受的这种中等力度每一天捏多长时间呢？5到10分钟你就这样很简单，这样
捏啊，5到10分钟啊，就这个地方你就有那种比方说头部微微的有点汗呐，然后你就会觉得这个地方捏完了以后就很轻松，这边就会觉得很轻松，这边也一样啊，这样也是两眼平视前方，往这边看，然后绷紧一点，这个地方你看很明显的看得到这一根筋下来，然后也是捏，慢慢的捏，从上开始捏，不要怕痛啊！你说呀，我痛死了，没关系，越痛的地方要越多捏一下，多揉一下啊，揉一下，捏一下。慢慢它就可以把它揉开了，揉散了。所以呢，你的那个面部和头部的开关就打开了，你的面部头部的所有的疾病它就可以慢慢的治愈啊，就是这个方法。然后揉捏然后推啊，这个方法虽然很简单，但是它可是管大毛病的啊！我刚才说了，我妈妈瘫痪了3个月，这个地方是我经常会光顾的地方，经常会揉捏，然后我还会把它热敷，揉捏热敷加在一块儿啊，它的效果就更好。所以我们呢，我经常会告诉大家，我们不管是坐着或者是干嘛的时候，只要闲下来，我们2个手就不要闲着。你就自己没事，你就自己捏一捏，掐一掐。虽然5分钟、10分钟，但是可是管大事儿的，非常简单吧？你们大家都看明白了吗？这一个总开关要记住啊，头部、面部的总开关在哪里？就在我的耳后高骨大筋，就这个地方啊。然后捏的时候呢，我还跟大家分享一个小小的秘密。我以前是这个脸呢。比较尖，你看我现在是瓜子脸，挺好看的哈。我是自吹自擂了哈。就是说以前我是这边是尖脸，这边是宽脸。有的朋友就问我，包括一些同事就说：“哎呀，九安娜，你怎么这个脸这边是尖的，这边是宽的呢？”我说我这边是妈妈脸，这边是爸爸的脸。当时我就这么想，因为我爸爸是宽脸嘛，可能我那个基因遗传的时候，可能就这边遗传了妈妈，这边遗传了爸爸。其实后来我才发现，这是一个错误的一个结论。为什么？因为我这边这个经络是通的，所以它就是很自然的一种这种那个尖尖的脸。那么这边呢，它因为这个经络不通，所以它呢就肿呢就这边成了一个方的了。所以我在这揉捏的过程当中它就慢慢的把这个肿就消了。然后我这边也成了一个尖尖的瓜子脸了，你看这边两边就比较匀称的瓜子脸。所以这个小秘密就是你要把这2个经络把它揉软，把它这个筋揉开，你就可以把这个方脸变成瓜子脸啊！这是我的一个小秘密，分享给大家。但是这个呢，可不要想着我今天一揉，明天就好了哈。这个一定要坚持。我说过，最好的疗效是什么？2个字：坚持。因为生命是自己的。为什么我要做这个养生的栏目的频道？就是因为我们要爱护自己，我们要关注自己。因为很多朋友也跟我说：“哎呀，九安娜，你今天按这个地方，明天按那个地方，你按得过来吗？一天时间你安排得过来吗？”我就跟大家讲一个什么呢？就是说我们要自己合理的安排自己的身体。为什么这么讲？就是说，比方说最近我头痛，我面部不舒服的时候，我这个地方就着重按一下，我就专门按这些地方。那么另外的地方，比方说有问题了，我就可能去煮一点我自己的养生汤就是说你要会关爱自己的身体，你要了解自己的身体，所以你就根据你自己的现在的情况来调节自己，这就叫养生。我们怎么养生呢？就是我们要关爱自己。其实我们身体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机器我认为它是一部机器，而且它是非常精密的机器，它所有的不舒服它都会跟你报警的。所以我们经常要怎么关爱自己呢？我跟大家介绍几点。第一个，要听什么？就是我要经常的听我身体的内部有些什么的小的信号，
这个东西你把心朝自己想的时候，你会有感觉的。然后去闻，对吧？比方说你闻你的口啊有没有气味啦？你最近的大便是不是有特别的异样啊？你的脚是不是很臭啊？你的身上是不是汗是不是很有异味啊？这叫闻，要会闻自己，要听自己的身体，闻自己的身体，同时还要怎么呢？要安抚自己的身体。你经常要跟自己的内脏说对不起，你跟着我几十年了，我没有好好的爱护你，你要对他有一种关爱，他会有感觉。因为我们人是通过细胞组成的，我们所有的身体细胞对这种善意的那种关怀，它是会有反应的。当然了，我们养生第一条，心情愉快，慢下来。有很多朋友跟我说，哎呀，你教的这些东西告诉我啊，枸杞加什么一煮3分钟搞定。我说我以前也是这样的，所以为什么我那么多病呢？就是因为我觉得哎呀太麻烦了，你1、2、3讲完 OK。 所以我们一定要我们干嘛？慢下来，平静下来，静下来。这个时候我们的身体当达到一定的这种纯洁的地步，比方我没有生病了，我的所有的一些不好的思想和理念全部把它去掉以后，慢慢的安静下来，然后我们通过养护自己、保护自己、保养自己，当我们的身体能够接受到这些信号，我们调养的比较好的时候，它会散发出一阵阵的香味。我希望我们大家能够健康快乐的养护自己，让我们的身体焕发出青春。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希望大家能够天天坚持，捏出健康，捏出美丽。好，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期再见。